其实在唱的时候一直好想问大家，你们嗨不嗨？可是我想说这句话问的时候，我可能会搞到我自己，还是算了。希望下一张专辑，希望之后有机会再来高雄的时候，我可以问大家这一句，你们嗨不嗨？但是这一次啊，好，大家有手中有那个摸彩券吗？我知道，先留着，不要走开，因为我待会要帮大家摸彩。对，哦，我看到大家真的都好开心，大家好热情哦。我想说，我应该找一段时间回来高雄住一下，因为我觉得我怎么晒都晒不黑。我看到好多人的那个皮肤颜色都好健康，我好羡慕。我很黑，谁说的？哎，这么不给面子，是你戴墨镜好不好？好，我接下来要带来最后一首歌，叫做《Tango 小黑猫》。这首歌其实已经有点年纪了。这首歌大概在50年前是刘家昌老师唱的版本。然后我那时候，因为我这张专辑里面大部分都是情歌嘛，所以情歌就会比较慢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很遗憾不能问大家说你们嗨不嗨，因为都是慢歌，怎么可能嗨呢？除非你们疯了。然后那时候我公司就希望说在专辑里面加进去一些比较活泼的、比较好玩的，所以就找了这一首歌要我翻唱。那我接下来就为大家带来这首《探狗小黑猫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OK， 谢谢。是可爱的小小黑猫，由早晨到了黄昏，总在你身边绕。当你在快乐时候，我陪你高声笑；当你在失意时候，我也把泪掏。黑猫黑猫的 Tango Tango Tango， 我永远永远是你温柔的小黑猫。黑猫黑猫的 Tango Tango Tango， 我就是你的 Tango Tango 小黑猫。等一下，音乐暂停。刚刚这个旋律简不简单？简单，对不对？我们待会来玩一下游戏好不好？我待会唱一唱，然后你们愿意陪我一起玩这个游戏吗？我想要，我今天没有跟大家互动到，我觉得我回台北我可能会晚上睡不着觉，好吗？可不可以请大家完成我这个小小的心愿？感谢，谢谢。好，音乐麻烦，我们从头来好了，谢谢。